安迪用扫帚把地面上带进来的积雪清扫干净，生怕积雪融化后地面变得泥泞不堪。寂静的雪地里，庇护所显得格外大气，雪花把庇护所装饰得洁白如洗。安迪回到屋内，坐在壁炉旁烤火取暖。由于瓶装水还没有消融，所以安迪拿着水壶来到屋外，装了满满一壶干净的积雪，放在壁炉上融化烧开。屋外大雪纷飞下个不停，屋内干净的小屋生活设施应有尽有。忙碌了一阵子的安迪肚子略感饥饿，他拿出带来的食材，在菜板上将其改刀切块，而后起锅烧油，将切好的食材放入锅中煸炒。各种配菜一起倒入去香增腥，从安迪颠锅的熟练度不难看出，他老小子一定有厨师证。等待美食出锅的间隙，安迪来到屋外，用铁铲把屋顶上的积雪铲下。毕竟积雪的重量会给屋顶带来负担，累积的太多容易将